对我们我们国家目前接种的策略呢，我们是按照2步的方案。那么第一步，主要是针对部分重点人群开展接种。这些人群呢，包括从事进口冷链、口岸检疫、船舶引航、航空空勤、生鲜市场、公共交通、医疗疾控等感染风险比较高的工作人员，以及前往中高风险国家或者地区去工作或者学习的人员，尽力来缓解输入性疫情防控的压力，降低本土病例发生和国内疫情爆发的这样一个风险。